together. Hey, boy, every time you say goodbye, every time you say goodnight. 明道国小民俗队成立于1986年，至今已经发展了30年的历史。我们从台湾发展到了全世界，在美国、加拿大以及中南美洲都有我们表演的足迹。少子化的趋势没有让我们这项运动没落，反而我们越来越重视我们的中华文化，因为我们相信文化可以连接着台湾与世界的羁绊。扯铃呢，又称为空竹、地铃、响铃等等，是我国的传统文化之一。因为学习容易，所以呢又分为单铃、双铃、直立铃。许多人呢认为扯铃会是有嗡嗡作响的声音，其实因为那个有安全上的疑虑，所以呢在现代中大家都把它作为是用塑胶制的外壳，这样让大家在学习上也比较心安，也比较轻松愉快。今天呢我要教大家如何把扯铃扯起来，然后呢我们要加到快超快，然后最后一个直上云霄。好，我们要起铃的时候呢，记得脚与肩要同宽。第二个，我们把扯铃放在右边，从右脚滑到左脚拉起来，然后记得在拉的时候要有节奏的拉。好，记得哦，有几个注意事项要注意哦。第一个，不能从右边直接拉起来，一定要让它从地上滚起来再拉起来才行哦。第二个是在拉的时候不可以两只手一起动哦，这样是错误的。好，现在呢我们要做的是抛铃投篮大游戏，那我今天要跟亚文教练去大对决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要把扯铃投进后面的篮筐里面，那等一下投进最多颗的人就获胜了。太扯了，好啊。来换你啊，这里好好会掉了。没有太难。放我！四比一的，一比一。好，来了来了，呼！哈哈哈！最后一颗 ，last last。太扯！来。我又丢太远，耶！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顶几颗吧。粉红色一颗，白色一颗，白色第二颗，所以是我获胜了，耶！好，好，刚刚起铃的动作大家学会了吗？接下来我们要学的是加速的动作，加速呢有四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，我们在加速的时候要扯铃要有一点点铃速。第二个步骤，当我们在拉的时候，因为中间要绕一圈，这样加速才会更快。那在绕的时候，左手举高，右手绕一圈。第三个步骤，当我们绕完一圈之后，要做加速的动作，记得在加速的时候，左手不要去动它，右手往上拉。在拉的时候，记得哦，也是要有节奏性哦。第四个步骤，当我们扯铃加速好之后，我们要把它打开。那在打开的时候，一样，左手举高，右手绕一圈，打开就可以喽。好，刚刚呢有没有学会了加速呢？那我们现在来学最更进阶的加速。那我们有三个加速，第一个是上下运铃，第二个是圆形运铃，第三个是运铃旋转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亚文教练做吧。接下来我们要玩斗铃的小游戏，等一下我们把扯铃的速度加到最快，然后呢放到线上，然后让两颗铃到中间的时候它会互相撞，看谁可以最久谁就是获胜。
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耶、yeah, ，好，好，预备。哦哦哦哦！你看起来很虚。OK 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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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， Ready Go！ 哦哦，不是这样，不是，我们是要放着，然后这样走，可以吗？哦，原来可以吗？没有要，没有要，对。好，那我拿那个。Are you ready？ Ready。OK， Wait a minute。哦，对的。OK， Ready， Go， 呼！哈哈，我赢了！秒！OK， Let's go！ 耶、yeah, ！我朱老师，好了，我们一起输，一起赢，一起赢。哎、欸，钟汉，啊？我这个线脏掉嘞、欸！哦，脏掉，那就拿去换掉啊！换掉、啊，可是我没有线哎、欸，还是我可以拿我阿嬷缝衣服的线来用吗？你觉得有可能吗？它这么细，不行，阿嬷缝衣服的线太细了，你那个不能用。要的话，你要拿像这一种，这个是扯铃的专用线，那它的线呢会比较粗，然后因为它有特别设计过，所以呢它的线会比较滑顺，比较好扯哦。那如果你拿不到这个线，你也可以用尼龙线代替。哦，那这个会不会很贵啊？这个不会很贵，这个其实在网络上都可以买得到哦。哦，那我也要去买一捆。好，去吧。耶、yeah. ，好，我们今天要学抛铃。抛铃有四个步骤，第一个记得我们加速的时候要加速完要把线打开成开线的动作。第二个，我们在抛铃的时候要成 V 字成预备动作。第三个，当我们抛上去的时候，记得是 M。那你要让你的棍头朝上，所以我们来抛看看哦，抛。好，第四个是最重要的部分。当我们在接扯铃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右手的棍子要朝上，左手的棍子把线拉直，让扯铃的线成一个斜线。OK， 这样接扯铃就是正确的咯。当你在抛铃的时候，记得是要用手把扯铃往上抛，而不是用整个身体往上抛哦。好，第二。我们在接铃的时候，记得线不能松松的，会接不到铃哦。第三点，我们在抛铃的时候，记得我们的线不能是平平的去接铃哦，也不能线拉太紧哦。来抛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有进阶动作要学习。那第一个呢，我们要学的是抛铃跳三圈。在跳的时候呢，帮我注意脚，要帮我往后勾哦。好，那我们来试试看吧。那我们学的最后一个进阶动作是最难的，也是最危险性的，麻烦各位同学要注意哦。再次强调哦，如果你不会做侧翻的同学，就请你不要做哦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各位准备好考试了吗？那今天我们有五个动作要考。第一个动作是把扯铃从地上拉起来。第二个动作我们要把扯铃加速，所以绕一圈做加速的动作。第三个动作我们要把扯铃抛很高，接住。第四个动作因为要跟大家说我们很棒，所以我们要开线亮相。第五个动作就是收铃的动作，左手拿棍子，右手把扯铃抓住，这样你就成功了。一起来试试看吧，加油！现在要准备考试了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第一个动作，地上起铃，记得这个动作要拉10下，
第二个动作，绕线运铃，这个动作也要拉十下哦。第三个动作，左抛铃。第四个动作，我们要开线亮相。好，最后，我们要把扯铃收起来。各位同学，成功了吗？大家今天的课程都学会了吗？有没有觉得自己更厉害了呢？如果你想要学到更多的招式，欢迎来台湾找我。我在哪里？我在台北市明道国小等着你。呼，呼，呼，呼。